以色列媒体透露，总理内塔尼亚胡将于下月访问中国，两国近日就出访安排进行了深入沟通。虽然两国目前并未公布出访计划，但从官方措辞和态度看，基本十拿九稳。以色列总理办公室称，现阶段不予置评。中国外交部发言人称，目前没有可以提供的消息。一个现阶段，一个目前，说明内塔尼亚胡访华板上钉钉，只是部分细节有待商定。中国在中东地区的影响力越来越大，为了以色列的利益，内塔尼亚胡访华势在必行。以色列也希望能在中国的帮助下，推进与沙特之间的关系。其实长久以来，美国一直在积极撮合以色列与沙特，好共同对付伊朗。然而自拜登上台之后，美国与沙特的关系就日渐紧张。小萨勒曼公开表示，对取悦美国不再感兴趣，甚至拉拢俄罗斯成立欧佩克加，宣布联合减产，可以说处处跟美国对着干。布林肯上个月访问利雅得时，就想为以色列说没拉欠，结果被沙特外交大臣费萨尔当面扇了一耳光。如果以色列与巴勒斯坦之间没有和平，沙特与以色列关系正常化的好处将极其有限。与美国在沙特的尴尬处境不同，北京和利雅得堪称蜜里调油。自促成沙伊和解之后，阿拉伯世界越发卖中国几分面子，和平使者形象可谓深入人心。以色列想跟沙特套近乎，走出当前困局，美国是铁定指望不上了。内塔尼亚胡急于访华，这次终于进对了庙门，拜对了菩萨。就在一周以前，巴勒斯坦总统阿巴斯刚结束访华行程，中国给予超高规格礼遇。中巴双方强调，必须尽快还巴勒斯坦一个公道，让长达半个多世纪的巴以问题得以尽快解决。巴勒斯坦前脚刚走，以色列后脚就跟来了，至少说明双方都很在意中国的态度。中国认为，国际社会必须同等重视巴以的安全关切，只要双方愿意坐下来谈，就还有机会。和谈是实现和平的第一步，巴以和平当然很难，否则也不会冲突延宕70余年。其中最难的莫过于要以色列将已经侵占的巴勒斯坦土地再吐出来，怎么可能呢？然而百年未有之大变局，就是让所有不可能都变成可能。以色列正站在命运的十字路口，面临生死抉择、存亡之选，解决问题的时间窗口已经出现。日前，黎巴嫩真主党击落一架以色列无人机，从现场视频看，挨了一发反无人机枪后，无人机直接原地降落。真主党击落以军无人机，证据确凿无疑，而以色列方面的反应却耐人寻味。以色列国防军声称，无人机坠落是因为故障。以色列空军表示，一架无人机在执行例行活动时坠落黎巴嫩境内，但是目前不担心信息泄露。这晚尊方式，这说话语气咋那么耳熟呢？跟美国犯尴尬时一模一样，不愧是共恶父子。有一说一，以军无人机的设计理念还是不错的，自稳易行加配重，只要有向前的速度，翼面就会产生升力来减轻电机负担，尾部还有推进螺旋桨，有点前行桨叶的意思。如果黎巴嫩把无人机残骸拉去伊朗，以色列应该会更加紧张。无独有偶，六月初埃以边境爆发冲突，3名以色列士兵死亡，埃及损失了1名安全人员。作为关系最好的阿拉伯国家，埃及都玩起了一换三，以色列如今的处境可见一斑。自沙伊和解后，伊斯兰世界加速走向大团结，随着叙利亚回归阿盟，巴勒斯坦问题也被摆上了桌面，一贯被动挨打的加沙地带支棱了起来，背后自然少不了阿拉伯兄弟的帮忙。无埃不战，无叙不和，如今埃及已经动手，叙利亚回归平静，伊斯兰团结一致大反攻，围殴以色列报仇的时机已经到来。值得注意的是，伊斯兰各国开始着手打造属于自己的联合军队，以维护波斯湾海域安全，届时以色列将彻底陷入孤立无援的境地。尽管引起华盛顿方面的不满，内塔尼亚胡还是执意访华，表明以色列对美国的耐心正在一点点失去。自以色列因反对司法改革爆发抗议活动以来，拜登明确表示，短期内不会邀请内塔尼亚胡访问白宫，并警告以色列不能继续推动司法改革。内塔尼亚胡不会坐等一个不会到来的白宫访问邀请，计划访华表明他在寻求其他外交机会。曾经
美国在中东地区有四个支点，以色列、沙特、埃及、土耳其。如今土耳其磕磕碰碰十来年了，埃及关系十分平淡，如胶似漆的沙特也在拜登手里闹崩了，剩下关系最紧密的以色列也开始松动。以色列近来越发不听话了，步调上跟美国经常不一致。日前以色列外交部召见了乌克兰大使科尔尼丘克，对他公开批评以色列和俄罗斯的关系进行了正式谴责。早些时候，科尔尼丘克指责以色列打着中立的幌子，站在俄罗斯一边。科尔尼丘克声称，自2023年初以来发生了一系列有争议事件，而以色列对乌克兰几乎完全没有任何人道主义援助。美国退出中东之后，明显大势已去，国力衰退只是一方面，众叛亲离，墙倒众人推才是最可怕的。反观中国，正在以自己独特的方式重塑中东格局，未来这片土地和平与发展才是主流。以色列并不傻，已经感受到了压力，也在尝试做出改变。近几个月，巴以双方不断爆发激烈冲突，以致多人死伤，政见拔弩张，双方高层突然就地区局势罕见通话。27日，以色列总统赫尔佐格与巴勒斯坦总统阿巴斯通电话，谴责极端分子最近对无辜巴勒斯坦人的攻击。以色列国防部长加兰特与巴勒斯坦解放组织执行委员会秘书长谢赫也通了电话。加兰特承诺将严肃处理针对巴勒斯坦平民的暴力行为，并对实施暴力的极端分子追究法律责任。在同谢赫的通话中，加兰特特别表示，平息约旦河西岸紧张局势是他与谢赫的共同利益。巴以高层通话本身就很令人意外了，以色列方面表现出来的和气更是一反常态。以色列政府之前强推约旦河西岸犹太人定居点扩建计划，引发巴勒斯坦方面的激烈报复，以方以武力强硬回应，巴方也以火箭弹针尖对麦芒，地区紧张局势螺旋升级。今年以来，在约旦河西岸的流血冲突中，双方均有死亡，包括至少137名巴勒斯坦人和20余名以色列人。约旦河西岸的暴力事件持续升级，如果不能采取果断措施控制暴力冲突，局势将面临进一步恶化的极大风险。以色列方面损失越来越大，不得不做出改变。联合国安理会呼吁，巴以双方应避免采取激化紧张局势的单边行动。27日，中国常驻联合国代表张军在发言中表示，巴勒斯坦问题是中东问题的核心，中方始终坚定支持巴勒斯坦人民恢复民族合法权利的正义事业。此外，他还阐述了中方关于公正解决巴勒斯坦问题的三点意见。第一，必须打破暴力循环，追求共同安全。巴勒斯坦和以色列是搬不走的邻居，以牺牲另一方安全为代价，追求自身绝对安全，在逻辑上不成立，在现实中行不通，国际社会必须同等重视巴以的安全关切。第二，必须维护国际法治，停止单方面改变现状，在被占领土上建设定居点违反国际法，与安理会第2334号决议要求背道而驰。以色列日前通过新的定居点决议，简化和加速定居点审批程序，并批准新建数千套定居点住房，中方对此表示关切，并再次敦促停止一切定居点活动。第三，必须兑现政治承诺，推进两国方案，国际社会必须始终把巴勒斯坦问题放在国际议程的优先位置，采取实际步骤推进两国方案，安理会必须拿出时不我待的紧迫感，准备采取有意义的行动。中国鲜少如此强势表态，三个必须实属罕见，调停巴以冲突，促成巴以和平，北京是认真的。巴以一旦实现和平，一带一路将直接打通撒哈拉以南非洲，未来欧亚非一体化真的不是梦。自促成沙伊世纪大和解后，和平已然成为中国的标签，中东加速走向大团结，也再次证明了中国擘画的发展蓝图并非空想。调解矛盾哪家强，和平发展看东方，谁家没点历史遗留问题。若真能解决巴以问题，中国这个全球居委会主任是不当都不成了，届时美国的霸权将不复存在，针对中国的封锁自然迎刃而解。事实上，美帝已经摇不来人了，断几只犬三两只也各有自己的小算盘，就连最铁的五眼联盟里都长出了新西兰这根反骨。和平与发展才是人类世界永恒的主旋律，
除了美帝，没人想打仗，一起赚钱多香。以色列同样需要永久的和平，聪明的民族应该在和平环境里发光发热，而非时刻处于战争的阴影之下。当今世界，真正有能力促成巴以和平的唯有中国，而巴以和平正符合中国利益。北京显然也愿意做这个保人，就看以色列能否想得清楚，下的决心，抓住这千载难逢的机会。天下大事，浩浩荡荡，顺之者昌，逆之者亡，能活到最后，都是富有智慧的民族，祝犹太人好运。